好，孟凯委员想请教一下，昨天在台南的这个现场，我讲的是国民党，其实民众党的台南市党部也有派人去声援，所以大家现在目前是集合在一起。那我们刚刚讲到蓝白或蓝绿白大家的动作，我今天看到这一篇也在讲说，国会改革的朝野大战二部曲现正在开打，就是各自下乡去做宣讲。那蓝绿启动这样的动作，大打舆论战，背后目的当然也是要去遥想到2026年。那这一次我觉得国民党学聪明了啦，就是民进党玩什么我们跟着玩，跟着打，玩得比你更厉害，所以呢要去讲2026年，其实国民党也思考好了，他们甚至已经设定好民进党可能要挑哪些地方。当然民进党在下乡宣讲的力道的重轻重，你就可以看得出来哪些地方是他们特别想锁定的，例如像六都当中的双北、桃园还有台中，另外像基隆，尤其还被特别划出来说新竹市或者云林县都是民进党认为可以绝地大反攻而且会加重力道的重点。包含了我们的立委苏清泉，他也讲到我们在操兵，他们在操兵，我们也要操兵，不然2026到底要怎么选。是啊，来我先讲哦，我从一开始到现在要讲说，第十一届的国民党或者说我们的在野阵营绝对不是软柿子，我们也绝对不要想是说对手会很仁慈，对手会无所不用其极，就想要抢把权力给抢走。他们已经掌握了行政、司法、监察、考试、立法权，他们现在是脆弱的，我们是脆弱的多数，他们算是有实质的一个少数啊。也因此，他们现在想的就是说，如果能够在一席两席变鬼，那现在民进党就可以把五院全部都拿回去。这个就是他们心心念念想着。从5月20号就职到现在一个月不到的时间，但是我们要问观众朋友，帮我回想一下，到底从过去到现在这一个月的时间，有没有哪一件事情是民进党真的提出来福国利民的，或者是说让大家国人觉得说哇，真的有解决问题，真的有解决民生，真的有解决经济？没有哎，都还是在做政治抗争、政治动作、政治操作，不是吗？所以我觉得是说，现在你当1月13号新的民意展现出来，你赖清德是少数总统，你民进党也没有在国会多数执政的时候，怎么会有一个政党还是觉得自我形象感觉良好，还是觉得是说啊，我就赶快再拼一下，然后就可以啊，国会全部多数之后又回到以前一党独大的时代。所以我觉得现在民进党是没有看清楚真实的状况。国会改革并不是扩权，国会改革是113席立法委员，大家代表民意来到这边来发声的时候，要求行政官员来到国会的时候，不能对立法委员说谎，不能对立法委员说谎的概念核心就是不能对人民说谎，因为民意代表代表是民意。我今天我代表是新北第一选区，有其他委员代表其他的选区，民进党的委员你们也代表的是台湾人民站在立法院，所以你不要想是说你们是民意代表，但是你们站在立法院的时候，你们还在帮执政党讲话，你们还在帮执政党护航，你们还在帮执政党来掩盖说他们可以说谎的权利，是这样吗？所以第一个我先说，刚刚我有看到那个画面，讲说有民进党不分区的委员，然后讲什么62席，国民党啊、民众党啊加起来，对，然后是要附和中共。很抱歉哦，你没有资格讲这个话，为什么？我至少再怎么样，我是人民一票一票选出来的，我代表是新北第一选区，你连选举都没有哎。好不好？拜托，我们先冷静一个事实。至少你说汉庭他也是议员，也是一票一票人民选出来。洪威也是一票一票选出来。但是你连选举都没有经历过选举，你代表的是什么？充其量你只有党意，你没有民意基础啊。行政官员也一样啊，行政院院长即便是他做得非常的大，但是你也只有党意，你也只有总统指示的权利，你并没有民意的基础。拉回来讲，我们说2026年，不要忘记2026年现在县市长选举，我们现在是确实比较多县市长的一个执政的一个县市，我们当然也要预备啊，我们当然也不能让这个遍地烽火啊。那还有我们54位立法委员也不能有任何一个委员落单啊。还有再加上，如果说真的以前到现在大家讲到所谓的一个罢免的部分的话啊，舆论战，然后他们要开始锁定哪几个委员要罢免。那我请教，即便是现在讨论比较多的叶元之啊，元之他做错什么？他有没有代表那个地区的民意啊？他有没有代表板桥的民意啊？没有啊。板桥的民意，如果说真的做民调的话，也是希望是说有立法行政监督制衡啊。那元之有
荒废他的职务吗？没有啊，原之他还是有开会，他还是有咨询，他也没有做任何不对的事情了。他更重要的是，他也不像以前有一些民进党的委员，他还有这个有这些私德的问题。所以我们讲的是说，现在民进党在锁定的这几个委员，其实根本没有所谓的正当性。他们唯一一个理由啊，不要讲正当性，唯一一个理由是什么？就他们要拿回国会的多数。规划被旁听，所以到最后你就可以很清楚的认知，民进党现在所铺陈的每一件事情，他们最终一个目的就是他们要国会的多数再拿回去，他们要规划旁听，他们要重新回到过去一党独大的时候。那这样子我们可以允许，我们可以忍受吗？过去八年的时间，一党独大的状况，他们想过什么法案，想要过山就过山，然后过海就过海，有跟在野党、有跟少数来做妥协或是沟通吗？也没有啊。所以我们觉得是说，为什么我们现在就是很认真的，不管各县市，我们也都开始要动起来。还有就是像这个礼拜五在复议案的投票的时候，我们有很多的一个支持者也讲了，就是说过去为什么都没有一个场合可以让支持者也到现场要展现他们的声音、他们的诉求。所以我们在这个礼拜五的复议案的时候，我们也会已经借好立法院的周边的一些路段。也希望说支持者真的能够出来展现的声音，因为这个不是我们发起的，这个是我们已经在过去几次投票跟过去几次表决的时候，太多的支持者跟我们反映是说，哎呀，为什么都只有看到一种声音？好像如果我们没有出来的话，真的新闻媒体画面报道只有这一些声音，大家不知道了，还以为只有他们的声音，但不是啊。沉默的多数不代表他们没有声音，沉默的多数不代表是说可以把国家、可以把社会让你们予取予求啊。所以现在我们就是要把台湾真实的主流民意给展现出来。还有更重要的是，如果你执政，如果你当家，如果你手握权力，但是你没有愿意要来为这个国家或为台湾找好的出路跟方向的话，我最后再讲一点啊。经济部长昨天是不是谈到能源政策的时候讲什么？电价不是越便宜越好了。我心里在想说，是不是讲插话已经变成是民进党官员的必备技能？讲久你就信了啦。对，就是他必备技能吗？有一些朋友在玩那手机游戏的时候，或是这个点技能的时候，好像要当民进党官员，先点一个技能，那个技能叫讲插话。所以说每个人都点，拼命点，拼命点，然后点满了。所以不到一个月的时间，以前我们对于这个经济部长是有期待的、喔，想说他从产业界来，他可能了解产业的需求、产业的发展，希望能够合理、稳定的、理性的去看我们台湾能源的配比现在出了什么问题？电价不是越便宜越好？那反话，难道企业界、难道国人希望电价越贵越好吗？你的意思是这样吗？不要拜托，不要不到一个月就在讲这种插话，人民真的没有办法接受。现在天气已经很热了，不要再让人家火冒三丈了，可以吗？快点购618狂欢年中庆，全场惊喜等你来拿！手机挂绳只有一条，怎么购 ？Keep Fighting 超宽版减压手机挂绳热销款 ，Live 活力放送款百搭荣耀款期间限定，1+1超值优惠组，任两条立刻减100元，让你任何场合都能够自由搭配。全场消费满千就送百，最高回馈10%，另外不限金额，消费就能够以100元加购中天文创经典商品。618狂欢节，一起来快点购，线上欢庆，享受绝佳的购物体验吧！